大家好，今天要分享的绘本故事是《冬眠旅馆》。田鼠太太的家很大，在地底下有好多好多的房间，她将搜集来的食物全都塞进了房间里，仍然有许多空房。冬天快到了，森林的许多动物们都准备好好的睡上一觉，直到春天才醒来。这是他们冬眠的季节。不需要冬眠的田鼠太太突然觉得有些寂寞。对了，请大家一起来家里住吧。田鼠太太决定把空房间改成冬眠用的旅馆。最先来报道的是花栗鼠先生。您的行李还真多呢。田鼠太太吓了一大跳。在冬眠期间，我偶尔会起床吃吃饭，这全是我为这个冬天准备的食粮呢。那么请收下这些。花栗鼠先生给了田鼠太太一些橡石和松果作为住宿费。将行李堆满整个房间后，他心满意足地睡着了。接着，圆圆胖胖的睡鼠兄弟来了。请给我俩一间最小的房间。说完，递给了田鼠太太山葡萄作为住宿费。这么睡不会太挤吗？睡鼠兄弟听了痴痴地笑了。我们在冬天什么也不吃，所以现在只是吃饱发胖了。是啊是啊，到了春天就会瘦巴巴的了。房间如果太大会睡不安稳呢。说完，睡鼠兄弟俩便挤进了房间，舒舒服服地睡着了。过了一会儿，外头传来一阵骚动。怎么回事？田鼠太太出门一看，眼前出现了蝙蝠大军团。我们想住店。哇，这么一大群，没问题，请进。但是要请各位分开住哦，方便吗？啊，哎呀，小心点，小心点。田鼠太太话还没说完，蝙蝠们便拥进了屋里。哎呀，您别担心，瞧，果然如我们所料，这里过冬再合适不过了。说完，蝙蝠们选择了地下走廊的天花板。只要是又暗又安静的地方就行了。如果那儿合适，空间有的是。不过看来大家的冬眠方式都各不相同呢。田鼠太太算是开了眼界，喃喃自语地说，那么桌上堆满了当作住宿费的各种果实，我来做些点心吧。就在这时，喂，听见了没？喂！突然传来一阵大吼。田鼠太太回头一看，哇，小小的窗户外有双大大的眼睛正盯着田鼠太太呢。喂，快开门，交出住店的客人。我还正纳闷怎么找不着猎物了，原来都跑到这家新开的旅馆来了。嘿嘿，狐狸在外头不怀好意地笑了。快点把客人都交出来吧，大爷我要把他们都给吃了。田鼠太太吓得发抖，话都说不出来了。如果不交出客人，我就掀了这房子，先把你给吃了。啊呜！就在狐狸准备大搞破坏的时候，我是旅馆的客人，有事吗？突然，狐狸被嗖的一把抓了起来，站在眼前的是露出满口大牙、正嘻嘻笑着的熊妈妈。哎哎哎呀呀！狐狸吓坏了，狐狸一溜烟的逃跑了。谢谢您的帮助。田鼠太太松了口气，向熊妈妈道谢。没事，甭客气，
倒是这有我们可以住的房间吗？这个吗？啊，有了。如果您这不嫌弃的话，田鼠太太将原本用来堆放杂物的树洞清理干净，带熊妈妈母子来到了门口。我就不收您住宿费了，不过这个我有个小小的请求。田鼠太太拿来了画板和木板，有些欲言又止。哎呀，这点事包在我身上。熊妈妈笑着点点头。下雪了，冬天到了，之后再没有人来旅馆闹事了。多亏了一块全新的招牌和田鼠太太美味的坚果蛋糕。